你哋唔系话佢有病在身嘅咩？我以为系小毛病啫，点解会咁噶？睇嚟佢所有骨头都断晒，只系剩翻个皮囊。佢全身嘅精力都俾人吸晒，系急性大发。冲！任我肯，小弟，你点可以咁大胆直呼教主个名？教主，唔通你到而家都仲唔知道教主嘅身份？佢就系日月神教嘅教主。日月神教教主唔系登峰不败咩？点解又走多个教主出嚟噶？够啦，向右士，唔好再用我旧招牌嚟吓人。只要佢喜欢，叫我乜嘢都得。系教主。你就是向文天啊？好啊，令狐兄弟，今次你替我留在那个黑牢两个月，就学识做我刻在铁板上面的吸星大法，那足以补偿你的了。什么吸星大法啊？什么吸星大法？你真是糊涂啊！头先那个黑白纸你已经见到它变成什么样子了？他就是被你的吸星大法杀死的，他一生的武功都已经被你吸入体内，难道你敢还不知道什么叫吸星大法？小弟，任教主的吸星大法当今在世就是得你一个传人，真是可喜可贺。吸星大法，那人真是我杀的。将军，你哋四个人该触犯教规，被开除革命。估唔到你哋竟然胆大包天，成立奸党谋害教主。你仲有咩说话好讲？令狐冲，你武艺高强，而且足智多谋，利用呢个方法救咗任我行出嚟。你本琴书害到我身败名裂，而家我俾翻你。黄秋公，你搞错，今日我出得翻嚟全靠向右士，令狐兄弟都只不过系一只棋子，同你哋一样乜嘢都唔知，任人摆布。我哋兄弟四人加入日月神教，本来谂住好好做一番事业，估唔到你性情暴躁，为父之用，就算你我哋早已经打算。生在世有多乐笑，原来就是咁。大哥，大哥，大哥。